板生生脆又翘，辞旧迎新尽欢笑，迎新春过新年，最热闹还得看梨园。从台前到幕后，眼花缭乱看不够，前后台这个一颗菜，生蛋净丑那叫帅，这个生蛋净丑那叫帅。长吹扭丝紧急风，银锣剁头更好听，京剧昆曲地方戏，传承全靠京人艺。粉墨登场皮黄腔，走上台来蹦登仓，走上台来蹦登仓。别亮相了，赶紧拜年吧。哦，对对对，还得拜年。对呀，这样你先来，我先来。梨园界的前辈艺术家，广大的戏迷票友观众们，大家过年好。京剧昆曲地方戏，唱快板的是曲艺，过年了给大家拜年。另外呢，我们俩唱一段快板虎戏迎春。虎戏迎春虎威发，开篇先唱一大家，先唱这个江南火武松，须眉如雪气如龙，盖叫天英明传，杰作惊人记忆全，武松打虎代表作，伏虎罗汉也演过，白水滩恶虎村，我唱了四出虎戏你听真。不，你等会儿。哪来的四出啊？武松打虎，伏虎罗汉，恶虎村，这不三个吗？怎么四出啊？白水滩，里边有个许世英，有江湖绰号青面虎，他不算一虎吗？他这还藏着一个，有一个就得算一个呀。算算算，哎，虎戏迎春嘛，有就算，咱这叫唱虎戏，笑开颜，欢欢喜喜的过大年。武松打虎，人尽知，你听我唱唱安静思。铁狮星下凡到人间，放羊就在这个飞虎山，老虎吃羊不费力，他打老虎更解气，山头站定李克用，一见此情心高兴，他说道，古有太保十二个，我看你小子也不错，这就是安静思改名李存孝，这也是啊打虎的一段故事，人称道四大名著水浒传，打虎的故事非客案，打虎的好汉名气大，一对板斧走天下，他孝亲敬老情义真，归家探母懂感恩，不忍让老娘多受罪，一心想接到身边享富贵，李逵探母是经典，唱念做打看花脸。有这么一出地方戏，打虎的英雄是女帝，名叫皮秀英，打猎武艺精，虎口救英雄，爱慕生感情，岳父不同意，来了抢亲弟，翁婿一联手，恶棍全打走，和美一家亲，相携去投军，父母亲情深，虎戏贺新春，这都是一段段历史故事在传颂，这也是啊梨园传承单使命。说完了传统说现代，新编的剧目我也爱，穿林海跨雪原，打虎上山这个传唱几十年，杨子荣智取威虎山，孤胆英雄美名传，经典传唱趁夜晚，志愿军奇袭白虎团，宝贵的精神就在这个西皮耳房间唱不尽，中华儿女多果敢，虎戏迎春春意浓，虎戏蕴含梨园情，梨园界藏龙卧虎与贤才，戏曲人生龙活虎向未来，梨园界藏龙卧虎与贤才，戏曲人生龙活虎向未来。